星梦娱乐旗下歌手谷亚美寻日去到马鞍山家庭医学中心接种新冠疫苗，期间在场护士未有留意底下，将空针刉入佢嘅手臂。好彩喺注射之前发现针筒内冇任何疫苗，随即停止为佢注射。谷亚美随后觉得唔舒服，被送到去威尔斯亲王医院治理，现时已经出院。而上个星期四啱啱过31岁生日的谷亚美，寻日就上载一班好朋友为佢庆祝生日的相，又话经历了寻日，活着就已经是最大的幸运，相信佢而家已经冇大碍。